原标题疯狂汉后禅位闹剧，南宋醒目，宋光宗宋宁宗时代爱曼沙龙树光宁时代与南宋历史的转折时间，12月27日周四晚19点，地点苏州观前街蔡会和头四号进林顿路曼书房，12月27日本周四晚7点，历史研究学者于林国做客曼书房，分享南宋醒目光宁时代与南宋历史的转折，敬请期待。分享人于林国，于云国1948年生，浙江慈溪人，著名宋史专家教授，博士生导师，硕士点学科带头人，中国宋史研究会会员和理事，上海市教委重点学科中国古代史学术带头人，著名文史学者，曾赴日本大学人文科学研究所任客座研究员。靖康年间，金人攻破北宋都城，俘虏了宋徽宗、宋钦宗父子，北宋灭亡。宋徽宗九子赵构幸免于难，定都南京应天府（今河南商丘），后迁都临安（今浙江杭州），与金国对峙，史称南宋。南宋国运由盛转衰，是在宋光宗、宋宁宗年间。光宁父子的统治时代共36年，上承孝宗，下接理宗。孝宗是南宋唯一具有作为的君主，南宋历史是以孝宗禅位为分界线走向下坡路的。光宁父子正处在具有为到底于王的历史转折期上，发生在此期间的种种事件真的比宫斗剧更令人拍案惊奇。比如君临天下的皇帝竟患有精神病和智力障碍，比如汉后李凤娘杀死宠妃下封皇帝这样的事情，恐怕宫斗剧的编剧想都不敢想吧。宋光宗向绍熙二年1191年11月27日，南宋光宗即将主持自己即位后首次祭天地的大礼。宋代祭天地前，皇帝宗室必须在前一天享太庙受世界，而皇帝受世界后不能入住后宫，必须夜宿南郊兴城的斋宫。然而就在大礼前，光宗接到禀报，自己心爱的皇贵妃暴死，他又惊又怒，不相信活生生的皇贵妃会一天之间无疾暴卒。但明天就是祭祀大典，他又不能违背历代礼制赶回后宫看个究竟，只能一夜泪流不止。交祀大礼在下半夜丑时七刻，即27日凌晨3时左右开始。这时星月当空，夜色倾城，光宗只能强打起精神进入指定的位置，穿戴上衮冕，拿起大玉圭，准备主持大礼。忽然狂风骤起，把祭坛上灯烛全数吹灭，祭坛顿时漆黑一片。转眼间，一两朵将熄未灭的火苗被狂风猛地吹向了周围的帘幕，帘幕扑啦啦倾倒下来，火舌却狂窜起来，蔓延成是不可挡的大火。光宗被这突如其来的景象吓呆了，在场的陪祀人也都被狂风烈火惊退了。瞬间大雨夹杂着冰雹劈头盖脸的打下来，一黑如墨，烽火雨雹之中，众人都自顾不暇，也无法前往救驾了。不一会儿天色既晴，大火已被豪雨扑灭，曙光微曦中，玉帛生毛狼藉遍地，连祭祀用的镇规也不知去向了，交礼已无法进行。内侍们这才把吓懵了的光宗扶上车架，送回大内。昨天接到皇贵妃暴死的噩耗，今天又受到大惊吓，光宗自以为获罪于天，忧惧不宁，自此患上了精神分裂症。光宗这一病加速了南宋重要拐点的到来。宋史光宗纪认为，宋光宗自发病后政治日昏，孝养日怠，而前淳之夜衰焉，明确将光宗朝视为南宋由盛转衰的转捩点。宋光宗因患精神病犯浑，先是听任李皇后干政，
后因担心被废而迟迟不肯立储交权，有利朝臣才在后宫支持下拥立新君，而此举又为拥立有功者开启了专擅朝政的方便之门，最终导致权臣专政，朝政一发不可收拾。汉后李凤娘，封皇主天下李凤娘，向大理后光宗被送回大内，皇贵妃的死因也真相大白，正是他那位汉后李凤娘一手策划的。李凤娘出身江家，绍兴15年1145年的一天，他的父亲李道看见有一只黑凤停息在军营前的大石上，心里感到奇怪。回家后知道女儿就在这天出世，想起有凤来仪的吉兆，便以凤娘作为二女儿的名字。后来高宗笃信的道士皇甫坦入宫游说，把李凤娘出生的故事般说了一通，李凤娘便应召候选，成为恭王及后来的光宗的结发妻子。李凤娘虽常著天资，却生性妒汉，被册立为皇后就更加肆无忌惮，目中无人了，甚至对太上皇帝高宗与太上皇后都十分傲慢无礼，以至于高宗都萌生了废除他的念头，无奈怕废后会引起政局风波才作罢。光宗即位后妃嫔也多起来了，而皇帝对皇贵妃尤其专宠，李凤娘自然怒火中烧，开始不择手段的报复。一天光宗在洗手时，见宫女端怪盆的双手嫩如柔荑，白似凝脂，大感兴趣。几天后皇后派人送来一具食盒，打开一看，光宗差点吓昏过去，食盒内盛放的竟是那宫女雪白的双手。光宗对汉后无可奈何，得知皇贵妃暴毙的真相，只能咬牙切齿，精神病彻底发作。交礼以后的第15天，光宗才开始在内殿召见宰执大臣，即便听政，他对臣下也经常目瞪不顺，意思恍惚。从绍熙二年岁末起了两年多里，都是这样一个精神病患者君临天下的局面。光宗的病情时好时坏，倒使李皇后更有机可乘。自绍熙三年后，正式多绝于李皇后。不过他对大政实在没有多大兴趣与能耐，只是一味为娘家捞好处。宋代遵循汉朝非刘氏不亡之制，开国以后即便追赠王封也不轻用于外戚，李皇后却封李家三代为王，两个侄子都官拜节度使。绍熙三年11月，李凤娘再次归列家庙，推恩亲属26人，172人受为使臣，连门客都印不为官，恩金之滥为南宋以来所仅见。李氏家庙建越规制，防护之兵居然比赵氏宗庙还多。绍熙末年，宋光宗的精神病越发厉害，先是听任李皇后跋扈干政，继而因疑继太上皇会因找好了接班人就废黜自己，而始终不表态究竟立储还是禅位，令群臣无所适从。在太上皇驾崩，他竟拒绝出主大丧，政局变乱，迫在眉睫。万不得已，宗室执政第一人知枢密院事赵汝愚、工部尚书赵彦瑜、知歌门事韩托胄等重臣密谋内谗，由太皇太后无事、宋高宗皇后出面，拥立宋光宗的儿子嘉王赵扩为宋宁宗。为了遮丑，这次皇位传承危机被标榜为绍熙内谗，老皇帝缺席，新皇帝勉强登位宋宁宗，向坦计选的是百官除丧服的日子。嘉王在军队护卫下首先来到北内，嘉王早听说自己有可能位登九五，自太上皇孝宗内谗不久，宫禁之间就传出将来由他继统的说法，这早是公开的秘密。赵汝愚与执政从正式堂来到北内，率群臣在太上皇子宫前班列就位。不久太皇太后垂帘，命召执政们奏事，之后命赵汝愚宣布诏旨，皇帝因隐疾自愈退贤，皇子嘉王赵括可及皇帝位。
尊皇帝为太上皇帝，皇后为太上皇后，一遇太安宫。嘉王听了此番安排，却惊惶欲走，被权臣拖着扶持住，连声喊道：“告大妈吗？臣做不得，做不得。”太皇太后命取出黄袍，说：“我来给他穿上。”嘉王拽着拖着的胳膊，绕着殿柱逃避不止。太皇太后大声喝令他站定，数说道：“我见你公公，又见你大爹爹，见你爷，今天却见你这模样。”说着眼泪又不住的流了下来。他称得上是一部南宋史的见证人了，高宗、孝宗、光宗做皇帝他都看在眼里，没想到皇位危机竟折腾到这步田地。嘉王见太皇太后发怒，知道他主意坚决无可违逆，只得披上黄袍，机械的拜个不停，嘴里仍喃喃道：“做不得，做不得。”众人扶着嘉王在御座上就坐，他却边哭泣边退避，汝于已率百官跪拜了下去。礼毕，嘉王摔服来到崇华殿东武肃围前御史台宇，门官早就几百官吏般等候朝见新君，也就是宋宁宗。一场老皇帝缺席，新皇帝勉强登位的内坛礼终于收场了。比起当年绍兴、淳熙两朝内坛来，绍熙内坛从策划到行礼都人心惶惶，是迫不得已情势下的皇位更待。这一事件是一种象征，意味着从此以后，南宋王朝连淳熙内坛时那种表面的人君之德和升平之相都难以为继了。四君伐人的连环魔咒，君主世袭的无解困局，为避免朝局全盘失控，太皇太后吴氏与有力朝臣联手另立宋宁宗为新君，虽然度过了皇位传承危机，却开启了由执政大臣与后宫合谋拥立皇位继承人的模式。其后凭借这一模式而拥立有功的执政大臣，也自然而然成为专断朝政的权臣。晚宋三大权相含拖咒，是弥远与贾似的莫不如此。如此上诉根源其实还在宋孝宗立储的问题上。在家国一体的君主专制政体下，选立储君逐渐形成了在诸皇子中立嫡长为主，选贤能为辅的立储原则。宋孝宗意欲改革，他即位以后之所以就不立储，也含有甄选接班人的良苦用心在，可惜供其被选的范围实在逼仄。宋孝宗最终选定老三及宋光宗，便毅然不循常规，越位建储，敲定其太子地位。然而即便从宋光宗发病前的所作所为来看，宋孝宗也明显看走了眼。冥冥之中，南宋诸帝几乎都赐君伐人，宋高宗断后才不得不以太祖八世孙被选。宋孝宗经过考察入城大统，皇位从太宗系重回太祖系。宋孝宗仅三子，显然不愿将好不容易到手的皇位拱手相让，最终二选一，皇冠自然落到了宋光宗头上。宋光宗唯有独子宋宁宗，宫闱内虽都知其不讳，但绍熙内缠的拥立对象却非他莫属。宋宁宗再次绝后，全乡使弥远得以上下其手，发动政变，拥立了旁支宗室宋理宗。宋理宗眼见幼事无嗣，却把选储范围限定亲兄弟家，尽管心知肚明为一亲侄，即宋度宗不认魏君而足以亡宋，还是肥水不外流，将其作为不二之选。宋度宗纵欲无度，虽留有三子，却均未成年，先后成为宣告南宋覆亡的末三帝。在四君伐人的连环魔咒背后，凸显的其实是君主世袭专制政体的无解困局。南宋行幕，宋光宗、宋宁宗时代，于云国柱君主专制时代，每一个帝王既是一个历史坐标点，也是他统治下那个时代的缩影。宋史专家于云国细描南宋帝国政治生态，把脉地址中国专制痼疾，即可进殿
买到签名书 FIN 整理数文景编辑数 Wayne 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